大家好，今天给您介绍一下团城。团城呢，在北海公园的南门旁，它的入口以前呢在公园里，现在放在公园外面。您在南门售票处买票后呢，先不要进北海公园，在南门左侧有团城的入口，60岁以上的老人呢免费。北京市的呢，您就刷老年卡进；外省市的呢，到售票处换票。团城一上去呢，基本上就能一眼望全。右手边白颜色的白皮松呢，被乾隆御封为白袍将军。中间这个玻璃罩呢是御瓮亭，里面是御瓮，由一整块的墨玉雕成。登上团城呢，您还能很清楚地看到左手边这个区域，这个机会非常难得啊！这是哪儿？您自己查。最好呢是您自己来看看。团城里呢，主要就是承光殿，殿内供奉的是白玉佛，非常漂亮。承光殿两侧呢也有展史。有介绍团城和北海的历史，也有书画艺术，还有清代的一些体育项目，挺有意思的。承光殿的东侧呢，还有棵名树，叫遮阴侯。您记得来的时候一定要看看这棵树。团城不大，游览的时间不会太长，一般20到40分钟左右，也是北海公园最重要的景点之一。更多旅行实用攻略，请观看视频合集，麻烦点赞、收藏、加关注哦。